叶子变黄了，前面有人。咕咕嘎嘎，姐姐，咕咕嘎嘎，小企鹅，好久不见。是谁呀？这是你的新朋友吗？别怕，是姐姐。别怕，给你尝尝。可以吃吗？好甜。好呀，我也想去看看。姐姐真好。来，喝茶暖暖身子。夏天过得开心吗？夏天我们去摘了好多番茄，豆肉还摔倒了。那一定很有趣。下次我们一起去摘野橘子吧。橘子干留给你们。下次见啦，姐姐再见。咕咕嘎嘎，谢谢姐姐。咕咕嘎嘎，好甜，好想去摘橘子呀。